讲一下怎么去挖掘我们的英文网站的关键词。我们做 SEO，首先我们得去找到我们对应的网站的关键词，这是我们刚开始需要做的工作，也是非常重要的工作。筛选对我们有价值而且有流量的关键词是十分重要的。假如说你选的关键词没有什么流量，即使你的排名做上去了，也不会有人去访问你的网站，那我们去做 SEO 就没有什么意义了。所以说我们如果需要做我们的网站优化的话，一定要去学会去挖掘我们的网站的关键词。OK 首先我们去之前小编写过这样的文章，我们对应的我们的文章去教大家去怎么去挖掘我们的关键词。OK， keywords 大概有3种方式。首先呢是利用谷歌下拉寻找相关关键词，然后我们平时做百度 SEO 的同样也会有百度下拉。比如我们搜索一个词，假如说我们搜索喷滴管带，是吧？它会有一个下拉的推荐。这些下拉百度下拉呢是百度经过一些数据的分析，通过客户的一些分析，然后这些词都是那个客户想了解的，或者是客户有一定搜索量的词，一些长尾词。虽然它的搜索量比较小，但是它的长尾词的匹配还是非常的精准的，毕竟是百度给的数据。同样的，我们去谷歌搜一下我们的关键词 Jeep tape OK， 这时候我们可以看到有相关词会出现，这些词都是一些长尾关键词，都是我们可以去布局到我们的产品或者是我们的文章里面，都是一些非常好用的长尾关键词。OK， 这是其中的一种方式，就是利用谷歌下拉去寻找我们的关键词。然后就是第二种工具，就是使用我们的工具。然后这里有个地址，我们可以打开。OK， 它有中文版本啊。然后我们可以输入我们的关键词。小编之前输入过。好，这里可以选择地区啊，这里有选择地区。假如说我们选择我们的目标地区，比如说我们的目标地区在印度，我可以找到印度，印度尼西亚英语。OK， 我们点搜索。OK， 首先我们可以去找到我们关键词它的一个搜索量，大概它的一个 SEO 难度、付费难度以及它的 CPC。还有它会有一些关键词建议，就是它会推荐一些就是有搜索量，而且它会给大家一些参考。OK， 这里我们可以查看所有关键词的提议，我们可以把它导出来啊，导出 CSV。对，这是其中的工具，它比较这个工具还是比较简单，它的界面做的也比较简洁，我们比较容易观察。这是一个，这个人是国外的一个 SEO 大神啊，非常有名。如果你做 SEO， 如果不知道他，那真的可能还是小白阶段啊。
还有一个工具，也是一个工具啊。OK， 我们输入我们的关键词。等一下啊，它还在加载。OK， 我们这里可以选择我们的地区啊。这里 OK， 这个工具比较强大啊，它可能推荐的比较多，我可以把它导出来 CSV。OK， 对吧？这些关键词都是可以我们去筛选它，它可以省去我们去使用这些工具可以省去我们的很多的脑力，而且它的这些词都非常的精准。当然也不是100%的精准，需要我们自己去筛选它，对我们有用的关键词。OK， 那我们可以打开看一下啊。OK， 大概有100多个相关关键词。OK， 好 ，OK， 今天这节课先讲到这里，OK，谢谢大家。